大家早安。我正要搭车前往羽田机场。其实今天是要专程去和歌山吃一餐哦。我知道这有点疯狂，但是呢，这就是foodie会做的事情。在和歌山的这一家 Villa Aida 餐厅，在亚洲50最佳餐厅上面得到了第14名。我的日本美食记者朋友呢，特别订了位置，他问我要不要去，那当然要去啊。豆非常好吃，超好吃的毛豆，超级脆嫩，然后这些香料用的好好。The sauce is very nice。那就是樱桃萝卜跟金莲花叶，它的酸味其实比较强烈一点，就整个风味变得很立体，非常好吃。顺利抵达登机门了，现在要来找我的朋友。元気ですか？元気です。抵达关西机场，还要再坐1个多小时的电车，然后再从电车车站转乘计程车到餐厅，是一条相当遥远的路啊！但是各位，从东京到和歌山吃一餐，当天来回是可能的哦。Thank you for taking me to Villa Aida. Yeah. Such a long way. Yes, very long way. Yeah, and very difficult to go. Yes, wake up early. Why is it so special? Because they have their own small garden. Yeah. And they have 150 kinds of vegetables. They check every day the condition of vegetables and changing the menu. So Chef Kobayashi? Yes, he used to work in Italy? Yes. 4 years. So Villa Aida can be considered as Italian restaurant? No. It's just only one and only very unique style. Vegetable restaurant, but not only vegetable, because they use, of course, the fish and meat as well, eggs. And he used meat or fish or oyster, some shellfish as a sauce. Sauce. Interesting. I'm so hungry now. Yeah, me too. 哦，终于抵达。我现在要去参观小林主厨的农园。Villa Aida 在2022年的大阪、京都、和歌山米其林指南中摘下了2星还有绿星，在2022年的亚洲50最佳餐厅榜单上，更是一举空降到第14名，成为最佳新晋餐厅，成绩非常优秀。哦，这是主厨父母的家哎，好酷哦！哇哦 ，very traditional Japanese style。哇哦！1998年，他回到日本，在老家和歌山岩出市父母的农地的一个角落，开设了自己的餐厅，命名为 Aida。其实灵感就是来自歌剧《阿依达》。在2007年，小林主厨与法式料理的厨师和侍酒师佑四 Yumi 小姐结婚。2个人就以先生做菜，太太侍酒的形式经营到现在。哦 ，kiwi trees， 哇哦 ，still very tiny。小林主厨夫妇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是种菜，他们算是继承了家业，目前管理0.7公顷的农园。厨房旁边就是田啊。从产地到餐桌最短的距离，让 Villa Aida 每天都有最精神抖擞的食材。蔬菜也成为小林主厨的料理核心，像我们这天参观到的尖头高丽菜啊、绿叶菊苣啊，都变成美味的料理，被我们吃进肚子里了。它的食材品质非常好，风味很突出。再来，它运用大量的香草香料去提引出食材最饱满的味道，火候的拿捏、口感的塑造也非常精准。调味方面，它不会避讳苦味或酸味，也不害怕重咸，那些都能够赋予菜色抑扬顿挫的感觉。尝它的菜啊，可以说是尝到偏锋吧，就是有点极端，可是也因为极度的敏锐鲜性，才让它跳脱出平凡，与众不同。如果要用一句话来总结小林主厨，我会说他是蔬菜的魔法师，香料的指挥家。那么现在就跟着我的脚步，一起进入 Villa Aida 的梦幻世界吧。Champagne to start the lunch.
在参观完农园之后，我们回到了屋内，开始享用开胃点心。开胃点心是在客厅吃的，那这边有好几样小菜纷纷的上桌。And this is olive from our garden and pickled micro cucumber. This is persimmon. Tart. And the tartlet is made from pumpkin and potatoes. Potatoes. persimmon 柿子塔。美味しい。这个 You guys meet 香草 Blue 小 Hill 塔。 in New York, New York State? Blue Hill? 那我非常喜欢羽衣甘蓝跟芥末叶的小塔哦，它的苦味很棒。然后2种蔬菜是用高汤炒过的，再搭配另外2种新鲜的香草，香气很多层次，一口吃进去，马上胃口就开了。开胃菜里面我最喜欢的一道则是接下来的香料毛豆，它是用了很多香料拌在煮过的毛豆外面，有香菜籽、茴香籽、山椒、黑胡椒，还有粗海盐。超好吃的毛豆，超级脆嫩，没有到太软，还是脆的，可是又嫩。然后这些香料用的好好， From Italy. And so 超好吃。而煮这个毛豆啊是有 pebble 的，毛豆的产季是从10月开始，我们用餐的时候是11月中，已经是季末了，烹煮的时间就要变长。今日は何分ですか？5分30秒。它会随着季节的不同，毛豆品质的不同来改变煮的时间。我真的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开胃毛豆，它也很像我们在一般面店里面会吃到的小菜毛豆，通常是拌上了麻油、盐啊、黑胡椒什么，但是这边呢就是最高级的版本，我认为。还有一道很好吃的开胃点心是法式鹿肉酱焗烤三明治，热腾腾烤出来，面包表面是很均匀的酥脆，超好吃的这个，用鹿肉做那个肉酱 hiets 咸香，然后面包烤得非常好，整个非常均匀的酥脆，好好吃哦。进入正式的菜单，我们就移驾到餐桌了。首先看到的是一道白花椰，它是白花椰菜做成的泥，搭配百合根、还有橄榄油和盐花。这是简单朴素的一道蔬菜料理。就说主角是橄榄油，这是 so good， 美味しい。你尝得到白花椰的甜味，还有橄榄油的香气，是暖暖的一道开胃菜。接着是一道小无筋与金莲花叶，小无筋切成了薄片，它是生的，搭配了一个奶油酱汁，里面有酸味、有鲜味，还有柚子的香气，最后还有隐隐约约的苦味。The sauce is very nice。这道菜很简单，它就是樱桃萝卜跟金莲花叶，然后这个奶油酱汁呢非常好吃，它的酸味其实比较强烈一点，然后还有加上樱桃萝卜微微的辣味跟苦味，就整个风味变得很立体，非常好吃。接下来这道料理我非常喜欢，它是一道乌贼搭配了莲藕。イカの厚く切ったのと、レンコンですね。レンコンのソテーにイカを乗せて赤ワインのソース。那用上的是文甲乌贼，把它切成很薄很薄的薄片，然后覆盖在煎莲藕上。莲藕切得厚厚的，很有口感，表面煎得酥酥香香。那底下搭配了一个红酒酱汁，它是用鸡汤做底，咸度特别拉高，让你的印象非常强烈。然后还装饰上了迷迭香的花跟一些莱姆皮。Interesting。
这个酱汁我觉得很有意思，因为它刻意把咸度拉高，就像是突然攀爬起来的音阶，让整个菜单的情绪升高起来，然后滋味也很有变化。那在这边我们就讨论这个菜单的抑扬顿挫，就是小林主厨的菜，它不是从低的地方慢慢往高移动，然后再慢慢降下来，而是突然高，然后再降下来，然后有不同的层次变化，是有这种不规则的抑扬顿挫，那非常的感性，充满了他个人的风格。在以蔬菜为中心的这份菜单中，海鲜是不时会拿来点缀的一种食材。那在这一道菜呢，又出现了鲍鱼了，它和煎过的萝卜排配在一起。那萝卜还另外切成碎丁，做成另外一个鲜鲜咸咸的小配菜。鲍鱼是来自和歌山当地。它和高汤一起在真空袋里面蒸煮出来，分切之后呢，再搭配上用鲍鱼干做的奶油酱汁，底下还衬了菊芋泥。鲍鱼非常好吃。鲍鱼本身非常的软嫩，然后也煨进了高汤的鲜味，和煎过的萝卜排一起吃呢，萝卜本身有很厚实多汁的口感，煎的香气呢又让它吃起来与众不同，跟炖萝卜是不一样的感觉，很干爽，然后很开胃。这是一道尝得到冬天的美味的海鲜与蔬菜的料理。Hata fish with Chinese cabbage and black garlic sauce。这边用到的海鲜是一种日本冬季的高级鱼，叫做黄的阿拉。那它其实是一种石斑鱼的近亲啦，也是白肉鱼。小林主厨用烤炉来炙烤它，外皮有熏香，不过里面的肉呢还没有全熟，还很嫩。然后搭配上的是白菜，是生的白菜，然后用大蒜和盐水来腌过。另外酱汁的部分还有黑蒜酱，并撒上了蔬菜碳粉以及人参干。那我对于这个生的白菜印象特别深刻，因为它的口感特别的水润清脆，直接把这个白菜用大蒜和盐水腌过，我觉得也是在家可以尝试看看的做法。鱼本身肉质很细嫩，然后还带了一点点炭烤的熏香。那我倒觉得鱼反而不是主角，而是这个很清脆的白菜让我更记得它，所以我觉得这还是一道以蔬菜为重点的料理。接下来又是一道当天采收的新鲜蔬菜，这个是绿叶菊苣 puntarella， 搭配了长命草的酱汁，还有柠檬油和羽衣甘蓝的粉末。绿叶菊苣大家可能没听说过，这个在意大利是一种经典的蔬菜，特别是在罗马常用作开胃菜，而它的特征呢是优雅的苦味。これは何の野菜？モンタレラ。ああ、OK。美味しい。And then chomeso the sauce。哦。它用柠檬油的明亮香气来提点整个蔬菜的风味，旁边还有像是海苔一样的羽衣甘蓝粉，又增添另一种鲜味。而绿叶菊苣本身的口感呢是厚厚脆脆的，香气很浓郁。美味しい。然后苦味在后面微微的，也有一点点甜味，尝起来非常过瘾。好好吃哦，这蔬菜。这天的主菜是小山羊，烧烤到5分熟，搭配山羊骨酱汁，还有茴香头和黑萝卜。这边你看到菜的分量啊，其实还是比肉多，是用肉来凸显蔬菜。It's more like a meat base. Meat. A lot of meat. Yeah, because I think maybe chef. 肉的烹调还是非常好，小山羊的肉质很纤细，风味很淡雅，和口感厚实的茴香头还有黑萝卜一起吃，很能够享受冬季蔬菜的美味。进入甜点的部分，首先看到是一道柿子。有柿子的果肉搭配了焦糖核桃，还有焦糖酱和柿子醋。这个柿子醋要特别介绍一下，
它是用小林主厨自己种的有机柿子发酵而成的。那他说，因为自己种的柿子没有施肥，不好吃，不想要直接吃，所以就把它做成柿子醋。他只把柿子放到罐子里面，没有加水，只有加盐跟糖和柿子自己而已。室温放2个月，就变成了柿子醋。じゃあ20分前。这个柿子甜点超好吃，柿子发酵的醋跟焦糖酱，还有焦糖核桃，非常好吃。这个酸跟甜的平衡很棒。主甜点则是用无筋做成的哦。你有吃过用蔬菜无筋做的甜点吗？这边小林主厨搭配的是无筋薄片，把它腌制过，有一点咸咸酸酸的，几乎以为像是自菜那样。然后有柚子冰淇淋在下面，还有一些白巧克力，还有腌过的梅子姜片以及柑橘果酱。那这是我第一次吃到用无筋做的甜点，模糊了料理跟甜点的界限。不仅好吃，也让人印象深刻。我觉得把蔬菜拿来做成甜点，真的是很值得探索跟开发的一个方向。I don't think Staff meal. Staff Staff meal time. Wow, 美味しそう。Chef, you use a lot of herbs and spices. You like those flavors? Why do you use a lot of herbs? これ難しいね。これどうしたらいいの？なんか本当に just feeling. Feeling, you feel like it. シンプルに見えて複雑っていうのが美味しいと思う。好的，大家，我从和歌山回到了东京羽田机场了。我觉得非常值得哎，这真的是符合米其林3星定义的专程前往。Chef Kobayashi 的料理非常的有他的个人特色，而且很有艺术性、感性，像诗一样。整个体验真的太棒了！从中午抵达参观农场，然后入座开始吃饭，一路看着天光的变化，到太阳下山，这整个过程也非常迷人。总之，非常令人难忘，真的很值得专程去一趟和歌山的比拉埃达吃饭。如果你订得到的话，非常难订。好的，那结束了今天漫长的一天。我从早上6点半就起床，到现在已经是东京时间晚上10点半了，要搭车回饭店了，好好休息一下，继续接下来的东京之旅喽。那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